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用免费 AI 制作科幻壁纸，打造科幻视觉，新手也能别有过万的第一节课项目介绍啊。那么本节共分为3个点去给大家讲。首先第一点是这个收益展示啊，那么这个是我前段时间在跑的友好啊，3、4天的时间有一个1600的这个收益，也是很不错的啊。第二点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项目原理啊。那么今天阿斌啊给大家带来这个项目既简单又好做啊，流量也是非常不错的。想必大家啊都看到过一些壁纸博主发过一些科幻赛博朋克的这些壁纸，那么这些壁纸这个具有独特的这个科技感，而这个未来主义特色深的影响了新代设计啊。这些图片通过几何形状、光线效果、高科技元素等设计元素，展现出一种特的美学魅力啊，不仅具有这个高度的这个视觉冲击力，也注重细节和这个功能性。我给大家提供的这个 AI 助读软件既不用收费，而且生成的效果很好。那么看了我的这节课即使你是小白，也可以前后月入过万。需要注意的是，项目都有周期性啊，大家抓紧这个项目的红利期啊，过了这个红利期很难赚到钱了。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赛博朋克这个壁纸视频这些视频呢都是可以在这个短视频平台可以去搜得到的大家来看一下。画面非常科幻这些壁纸都是几十万的播放量。第3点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项目的优势那么所用的这个 AI 工具是免费的，那么它这个一个账号有这个积分的，那么这个积分用完了就可以注册一个邮箱继续使用。第3点是特简单我给大家提供了这个提示词这个网站大家去使用。本节课就给大家教育，下一节课给大家讲一下做这个项目需要哪些本节课给大家讲一下做这个项目所需要做的哪些准备功夫首先这一课又分为2个点给大家讲。第一点是这个硬件准备准备这个手机一台，方便发这个发布个视频电脑一台是用于这个方便操作这些 AI 软件第二点是这个软件准备首先第一点肯定要到下一个抖音那创作中心就是方便去发布一个视频有这个页面，咱们点这个上传视频就可以了。第二点就是外网环境，因为我们要注册这个邮箱要用到这个外网的这个环境它打开之后是这个页面这个邮箱是可以 QQ 邮箱去注册的，去注册它注册完是这个页面注册完是这个页面然后这个是需要购买的而点这个购买订阅然后这里推荐大家买这个20的或者这个25的。25的话可以用的这个时间是不过期的，适合咱们这个轻度使用也可以买这个25的。买完之后我们要下载一个梯子这个是它的一个下载地址下载完之后它打开是这个样子然后打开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到这个无商里面去复制它的一个订阅地址我们点这个仪表盘然后我们再点这个一键订阅复制它的这个订阅地址到这个梯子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左边这个常规代理和这个配置我们点这个配置，然后粘贴它的这个地址下载就可以了。那么这里我已经给大家下载过了，然后呢把这个点开这个常规，再把这个信用代理打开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再测试一下这个 GPT 看它是否能打开它是正常运行的第4点就是这个注册邮箱微软的这个邮箱那么这个是需要外网环境注册的这个是可以通过真人验证的，不过又是咱们正常的网络是无法通过的只有用这个外网的这个环境才可以去注册成功这是它的一个注册地址点这个创建免费账户然后去填写自己的这个电子邮件去创建一个根据它的这个步骤来就可以了。那么第4点是这个提示词网站我给大家准备了2个，大家都可以去用一个是 Heroes 的这个网站，一个是AI 绘画提示词这个网站HU 的比如说我想打一个动漫的这些图片的提示词那它这里会有非常多的这种提示词大家可以去用第2个这个网站也是可以去搜到一个它的这个关键词和这个获取这个提示就可以了。第6点是这个魔法族 AI 生成图片提示词的，那么
它点进来是这个样子的点进来是这个样子，我们点这个主册就可以了可以手机号动，可以邮箱动，也有微信动。那么咱们需要就是一个邮箱动了。那么第7点就是这个图像生成视频Runway它打开后是这个页面，点这个登记因为我这里已经是做过了，所以就直接登进来了。第8点是这个破解版的这个剪映我会放在这个文件夹第9点就是刚才给大家讲的这个 ChatGPT大家就给大家打开过了。第10点是这个一键多分发平台方便大家这个一键发布这个视频这个是它的这个下地址。那么它打开后是这个样子我们添加这个账号这里可以添加你这个想发布这个视频平台的这个软件都是走音我们还会让你扫一个码去登录就可以了。我们登录完了之后呢，我们点这个发视频它这里就可以去发布一个视频。那么上传完成之后呢，我们点这个发布就可以了。一个就给大家讲到这里，下一课给大家简单的去实操一遍这个给大家简单的去实操一遍首先第1点是搭建梯子并注册微软邮箱再注册这个魔法储备 AI 和这个 Runway这个我在第2节课已经给大家去简单的去演示了一遍第2点是打开这个提示词网站，寻找图片并将这个提示词复制提示词网站有2个大家都可以任意去选择我选的是第2个那么我要做的一个壁纸类型是赛博朋克的一个系列去搜一下这里它会有很多赛博朋克这个壁纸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们以这个图片为例然后复制它这个提示词复制，然后我们到这个魔法储备 AI那它打开后这是这个页面然后我们点这个 AI 绘画这里我们输入我们粘贴这个提示词然后这个提示词导演的话它这个是可以选择的。那我们主要选择就是一个特高清 HDR 效果和这个 16K 质量高分辨率场景地点我们选择这个赛博朋克找一下赛博朋克城然后这里选择这个模型为这个真实感强我版本为这个 6.0 的图片尺寸可以根据几个情况来我是选这个 16:9 的下面这些都不用去选然后这里选择这个常规模式我们点这个生成就好了。那这里我已经给大家生成了2个我给大家来看一下，生成还是非常好的在这4个图中选择其中一个下载下来就可以了。那么这里可以这个放大第1张，放大第2张，这里可以放大，然后我们点击这个下原图就可以了。下完之后呢，我们打开这个 Runway然后我们看到左边会有一个这个生成视频，我们点这个，然后我们点这个图像转视频然后我们上传自己的一个刚才保存的这个图片上传一下，粘贴我给大家提供的这个提示词这个保持这个画面人物的这个造型和这个色彩光照原的高清晰度不变去粘贴然后这里这个视频中的运动强度它这个值越大，这个运动越多所以我们一般就是3、4会比较多一点大家可以去可以去看一下我给大家5、4、3都去实分了一遍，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视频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也是不错的Runway 也是非常强大的大家可以去选择一个视频保存下来，然后我们打开这个剪映我们打开这个剪映去给它简单的去剪辑一下就可以了。那我们先导入这个保存的这个视频然后我们给它添加一个这个超前画质因为我们是破解版的这个剪映，这个是免费用的稍等，等它这个处理完那处理完之后呢，我们直接右键点这个复制再粘贴它粘贴下一个这个视频然后我们要选择这个视频新建复合这个片段然后我们再复制本地然后这时我们可以选择一个音乐
能点这个音频啊，可以选择自己这个想要的这个音乐。那这是我在网上搜的一个音乐啊，是非常好听的，大家可以去搜一下。啊，那我们把这个多余的这个部分给它去掉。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当然，你如果觉得这个视频啊不太好的话，也可以去制作这个静态的壁纸啊，这个没什么限制啊。我们点这个导出就可以了。我们点这个导出就可以了。好，我们点这个创作的中心啊，然后点这个发布视频，来到这个页面啊，我们上传的一个视频啊。那我们删完之后呢，这个是添加这个标题的，那这个 ChatGPT 就可以用了。那我们首先到这个AI 绘画提示的这个网站去给它复制这个提示词啊。那我们复制这个提示词啊，然后到这个 ChatGPT 然后去复制我的这个我给大家准备的这个 ChatGPT 这个指令根据这段内容生成10个爆款吸引人的标题点击复制再复制到这个 ChatGPT 里面让 ChatGPT 帮我们来回答那它这里会给我们总结这10个吸引人的标题我们可以选择其中2比如说我选择第2个摩天轮奇幻之夜黄昏霓虹狂欢节的绝美体验我们点击复制，然后我们到这个创作中心然后去粘贴它的这个标题那这个挂辑呢可以添加这个推荐的太墙纸摩天轮2次元城市风景都是可以的。那这个封面呢大家可以自行去选择然后这个允许他人保存视频，这个根据自己的这个情况来我们点这个发布就可以了。那么这就是一个简单的这个操作流程我本节课就给大家讲到这里。本节课给大家讲一下变现方式一共同学3个点首先第一点就是我推荐的加入这个抖音的中视频计划。那这个入口我们可以去抖音搜索这个中视频伙伴计划入口，那么它会显示这个这个条件那么就是发布过至少3个原创横屏视频视频累计播放量达到17000那么只要这2个任务达到就可以去开通了。那第2点就是零粉开通橱窗带货。首先我们打开抖音，点击这个5，然后点这个3个横杠，然后点这个抖音创作的中心我们点这个全部，再点这个电商带货然后就可以加入这个抖音电商带货了。那么第3点就是收图做这个知识付费那么本节课就给大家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耐心聆听，我们下一课再见。